哎呀，老二又卖海鲜呢？又来卖海鲜了。卖多少了？肯定一单都没卖出去吧？你这人咋都瞧不起人呢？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行不行？2包野生的小黄鱼，1包1斤的来上2包，2包花甲肉来上2包，每包半斤装；扇贝肉来上2包，半斤装的；称王肉来上2包，半斤装的；鱿鱼须来上2包，半斤装的。你这个套餐不给力，要是再送1包就好了。再送上1包啊？能不能送啊？那我再给大家送上1包大个的扇贝肉，再整上1包。老二新不新鲜啊？我保你新鲜，保新鲜。喜欢的下方小黄车了解一下。进来的朋友啊，免费的爱心点一点，红心支持一下，买不买没关系啊，红心点一点，谢谢大家了。